过了！哎呀，我靠，吓我一跳！哎，这么大个绿贝，吃的东西，哎，就这一点，长得跟你那个腰子似的，是不是？就这么一点。哎呦我，美味不过。这叫裙边儿，炒菜好吃。谁有好的不吃啊？是不是？这个东西要是来点大蒜，来点葱，我跟你说，蒜末，哎，看着。